今天我们来演示 SUP21T 聚焦镜的更换。打开防尘盖，拔出聚焦镜抽屉，盖上防尘盖，防止进灰，取下压紧圈，进行聚焦镜更换。安装时注意，聚焦镜凸面朝下。更换完成以后，装回压紧圈，将聚焦镜抽屉装回镜舱，盖上防尘盖，聚焦镜更换完成。